霍德，左手拉绳子，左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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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坏了，反向操作，出事儿。怎么样？伤怎么样？哎，大夫，那霍德下次手术是什么时候？大概一星期以后，先住院观察吧。不过我倒觉得，楚占刚是个很真实的人。你看，他大老远看我，跑过来跟我说心里话，啊，有啥说啥，从不忌讳。当然，他以前也这样，我倒挺喜欢他这一点的。霍德已经到了要往前迈一步的时候了。你说的没错，我只是在想，应该怎么报更合适。我认为如实汇报，我先口头汇报，明天呢再把材料递上去。你等等，你再想一下措辞。我是专门开车来找你的，就是不想惊动他们。私了，省了吧，快。